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在百忙之中来到我的频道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昨天在公司电梯间遇到同事张阿姨，她黑眼圈非常严重，眼神疲惫，跟几天没睡似的。询问之下，张阿姨无奈地告诉我，这几天突然降温，家里老人孩子咳嗽得特别厉害，一声声肺都要咳出来了，连续几晚全家人都没有休息好。随着各地陆续入冬之后，我们身边发烧、咳嗽、咽痛的人好像都多了起来。不得不说，冬天天气寒冷基本就是呼吸道病的高发期，外冷空气再加之原体病毒的双重夹击，我们不少人都感觉肺部不适，咳嗽难受。咳嗽和喉咙难受绝非小事，每一次的忽视都对咱的肺部造成严重的损害。中医认为肺为胶状，闷邪上受，首先犯肺一旦受损，就会导致其他病的发作，尤其是冬天体弱的老人和孩子更要好好的重视。但好在我们身边藏着不少有益肺部、喉咙的食物，比如百合、雪梨3样以及生姜，相信这个季节大家都有吃。另外，白萝卜也是很多人的心头好，中医认为白萝卜有助于化痰止咳、润肺健脾。今天就用白萝卜搭配这两物，可以止咳化痰润肺，喝上2次喉咙就舒服了，肺干净了。我们首先准备一个白萝卜。小时候就常常听老人说，萝卜一上市，大夫撒了手，拿它当饭吃，病人哪还有？吃白萝卜可化痰。白萝卜含水分90%以上，可促进胃肠蠕动，促进大便排出。中医认为萝卜性凉，可化痰清热，应提醒的是，白萝卜最好生吃或者凉拌。而且萝卜皮中矿物质、维生素的含量也较高，食用时最好不要丢弃。冬季气候本就偏干，室内还常会用空调、暖气等设备取暖，再加上过度进补，可能导致内火较重，出现心悸心烦、牙龈肿痛、面红耳赤等表现。而白萝卜味甘辛，性偏凉，且所含水分比较高，此时常吃有助于清除内火，降燥生津。白色入肺，相对其他萝卜来说，白萝卜在润肺化痰、止咳定喘方面的效果会更强一些，很适合嗓子干痒、咳嗽痰黄等问题的人食用。白萝卜还具有不错的下气和消滞作用，吃多了大鱼大肉，有腹胀、嗳气等困扰的人，可以吃点它来帮助缓解。从现代营养学的角度来说，白萝卜中富含的纤维素、芥子油等成分也有助于加速肠胃蠕动，促消化，防便秘。放入碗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把白萝卜清洗干净，洗好后先切成片，再切成丝，切好后放入小碗中备用。我们再来准备适量陈皮，民间有言1两陈皮1两斤，100年陈皮胜黄金。茶汁干成熟之后，就会开始陈皮的制作。随着存放时间的增加，陈皮会越干、香、醇。因此，储存年份越长，保存越完好的陈皮，等级越高，价值越高。说到陈皮，大家都非常熟悉。它实在太好用了，无论是喝茶还是煮粥、煲汤的时候，都可以放一点陈皮。本草纲目中记载陈皮，同补药则补，同泻药则泻，同生药则生，同降药则降。中医认为陈皮味苦、辛，性温，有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、清热润燥的功效，常用于缓解脘腹胀满、食少吐泻、咳嗽痰多等症状。用水把陈皮洗掉上面的灰尘，洗好后放入小碗中备用。我们再准备适量百合，百合不仅花长得漂亮，
根茎也是一味良药。它除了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淀粉、钙、磷、铁、B 族维生素、维生素 C 等营养素外，还含有一些特殊的营养成分，比如秋水仙碱等生物碱。这些成分综合作用于人体，不仅营养丰富，而且滋补的功效也不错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消化。尤其对于因为秋季气候干燥而引起的多种季节性疾病，有良好的防治作用。传统医学认为，百合有养心安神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病后虚弱的人非常有益。在药理研究中可以证明这一点。废弃虚拟型游泳实验表明，把百合制剂喂给小鼠，能显著延长游泳时间。甲亢阴虚模拟型耐缺氧实验也表明，百合能明显增强小鼠耐缺氧能力，也就是说，它对于肺功能有明显的好处。另外，在小鼠身上，我们还发现百合有明显的镇咳、祛痰作用。把百合清洗干净，控水备用。我们再来准备一个梨，梨皮自古以来就是入药用的。梨具有化痰、润肺、清火的功效，入秋后喝一些梨水，能起到润肺的作用。在中医药中，入药部分以梨皮为主，所以熬梨水的时候，最好要带着梨皮去和一起煮，梨皮止咳润肺的作用更强。梨虽能清心润肺，但性寒，因此体质虚寒、寒咳者不宜生吃。梨性寒，把梨煮成汤后，可降低寒性，润燥清火作用更佳。蒸熟了的梨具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，如有需要，可在蒸的过程中加入其他的食物或药物，以增强止咳化痰的功效。中医认为，春养肝，夏养心，秋养肺，冬养肾。肺是人体最娇嫩的器官，而入秋后干燥的天气很容易伤肺，特别是老年人，如果因秋燥而伤肺，到冬季就容易感染许多肺部疾病。因此，秋季一定要注意对肺脏的保护。每天吃1-2个梨，可缓解秋燥，有益健康。把梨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对半切开，再切成片，切好后备用。我们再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也被人们称为神仙果，是广西的特产药用植物。除广西外，在广东、贵州、江西、湖南等地区也有分布。它通常生长在山间阴湿、风凉地带。一提到罗汉果，属润喉祛痰的功效最为出名。中医认为它性凉味甘，归肺、大肠经，具有清热凉血、生津止渴、滑肠排毒、润肺化痰等功效。经动物实验证明，罗汉果甜甘可明显减少小鼠咳嗽次数，具有镇咳的作用。不仅如此，罗汉果甜甘能明显增加小鼠支气管排痰量，表明其可促进腺体分泌，使分泌量增加，从而达到祛痰作用。因此，罗汉果果实的单方和复方广泛用于治疗急慢性气管炎、扁桃体炎、咽喉炎等。味甜却能降糖，糖尿病人也能吃。罗汉果不光可以止咳祛痰，还可以很好的控制血糖。把罗汉果去皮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1块生姜，生姜味辛，微温，其中含有的姜辣素成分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加快新陈代谢，帮助我们驱走体内的寒气。比如出现头痛、咳嗽、流清鼻涕，感觉自己快要感冒了，这时可以熬1碗姜汤，或者把生姜与红糖、葱白同煎，煎好后趁热喝下，给自己发发汗，症状很快会得到缓解。生姜辛温发散，入肺经，具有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的功效。临床上常与麻黄、杏仁等同用，用于治疗风寒引起的咳嗽。
与陈皮、半夏、茯苓等同用，用于咳嗽痰多、咳白痰、容易咳出的患者。生姜性温，归脾胃二经，可以温中和胃，被誉为呕家圣药。对于胃不和、容易呕吐的人，具有止呕的作用，可用于多种呕吐。因其温中见长，所以对于胃寒呕吐最为适合。比如寒凉食物吃多了造成的脾胃虚寒，导致恶心呕吐，可以把生姜用水煎服，来温胃散寒止呕。把生姜用清水洗干净，先切成片，再切成丝，切好后备用。我们接下来把所有食材全部倒入锅中，开大火煮3分钟，再转中小火煮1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小安每天都在用心教大家做养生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辛苦大家了。15分钟时间到了，我们看一下。美美的一道养生祛痰止咳食疗方我们就做好了，只需每周喝1次，保证您一整天不咳嗽、不感冒，身体抵抗力越来越好，晚上睡觉特别香，腰腿全是劲，走路也有劲，精神气色越来越好。好了，朋友们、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平安幸福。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